但人又不见了。你说训练什么？你是说放养的部分吗？人呢？人呢？哦，这个，我还在找这个外套的小孩，对，他现在是粉红色的小孩。There she is. Just making sure we can see her. 风干，风干，这样子风干，那么。厌世。对啊，怎么一眼就认出是哪个公园？怎么这么厉害？哦，因为那里有星光三月。交往6年不结婚行吗？没有谁说一定要啊，也有那种假结婚但实际没有登记的，也有那种形式上结婚可是法律上没有责任，也有那种只登记可是没有办的，也有那种反正一生都不想结的，也可以一直在一起啊，为什么不行？这个位置不太好。这个位置不太好，这边一直会有沙子灌入，我再换个位置。现在不结婚就没办法结了，这样。哦，我不是交往1个月结婚，我谁跟你说我交往1个？我跟贝尔的爸爸在一起非常久，是小时候就认识。小时候没有在一起，小时候太小。但是在一起很久。太太以前是。然后本来没有小孩，可能也没有想说一定要就是。法律上绑在一起，但是在台湾的法律是小孩出生如果没有那个婚姻关系的话，那个栏会写不详，不详是什么东西？觉得不太好，很麻烦，所以基于这样的原因之下，法律上还是。不然我觉得我不是很在意的，但是也要你双方2个都讨论过，因为我觉得现在的选择很多，你可以选择要不要婚姻，你可以选择要不要小孩，你可以选择要形式上的，不要形式上的，要法律上的，不要法律上的。不知道爸爸是谁的感觉不想。不能说是青梅竹马，没有到青梅竹马。听起来好像很要好，因为小时候认识的没有很要好。小时候认识的时候就互相看不顺眼，就是，他觉得你在耍什么可爱，然后我觉得你在拽什么的那种关系，所以说不上青梅竹马。等武汉完带女友去登记。